张博总是咳嗽，这是什么疾病的先兆？欢迎来到健康频道，与你一起分享健康资讯。在一个宁静的小镇里，住着一位年过70的老人，名叫张博。他年轻时是一名教师，桃李满天下。退休后，张博过着闲适的生活，每天早晨到公园散步，下午则在家里养花、读书。他的儿子和孙子都在外地工作，很少有时间回家陪伴他，但每周都会打电话问候。然而，近1年来，张博开始经常咳嗽，尤其是在清晨和夜晚的时候，咳嗽特别厉害。起初，张博并没有太在意，只以为是年纪大了，身体机能退化，自然而然会出现这些小毛病。但随着时间的推移，咳嗽变得愈发频繁，甚至影响到了他的睡眠和日常生活。张博每次咳嗽起来，喉咙就像被针刺一般疼痛，有时还会感觉到胸口压得沉沉的。他试着去药房买一些止咳药和润喉糖，但效果并不理想。邻居们都劝他去医院检查，但张博觉得这些咳嗽只是小毛病，不愿麻烦儿子来接送，于是一直拖延。有一天，张博在散步时碰到了一位老朋友李大爷。李大爷见他咳嗽的厉害，便关心地问道：老张，你这咳嗽有些时日了吧？怎么还不去看看医生啊？张博摆了摆手，苦笑着说：年纪大了，这点小毛病不算什么，只是偶尔嗨嗨，不想麻烦孩子们。李大爷皱着眉头，严肃地说：我以前也像你这样，以为没事，结果拖得太久，还差点惹出大问题。你还是去看看吧，老毛病拖久了，说不定会变成大问题。李大爷的话让张博陷入了沉思。回到家后，他想了很久，最终决定还是去医院检查一下。他给儿子打了电话，儿子立刻请了假，带着张博去了市里的大医院。在医院里，医生给张博做了详细的检查，包括胸部 X 光、血液检查等。检查结果显示，张博的肺部有些老化迹象，但没有明显的炎症或肿瘤。医生推测，张博的咳嗽可能是由于慢性支气管炎，或是长期接触冷空气、尘埃所引起的。医生给张博开了一些止咳药和化痰药，并建议他注意保持室内空气的湿润，避免受冷。同时，医生还提醒他要定期进行体检，以便及时发现和治疗潜在的健康问题。回到家后，张博开始严格按照医生的建议进行调整。他购买了一台加湿器，放在卧室里，每天开启，保持室内的空气湿润。此外，他还特意避免在大风天出门，以免吸入过多冷空气。张博的儿子也经常打电话提醒他要按时吃药，不要拖延。张博感受到孩子的关心，心中暖暖的，对自己的健康也更加重视起来。虽然咳嗽没有立刻消失，但经过一段时间的治疗，症状有所缓解，夜晚也不再因咳嗽而频繁醒来。然而，好景不长，进入冬季后，张博的咳嗽又开始加重，这次不仅嗨得频繁，还伴随着胸闷和气短的症状。张博感到有些害怕，他再次去医院检查。这次医生发现他的慢性支气管炎有了恶化的迹象，并且可能进一步发展成慢性阻塞性肺疾病靠滚。医生严肃地对张博说：老张，你这次的情况比上次更严重，必须加强治疗，并且需要长期进行肺部康复训练。慢性阻塞性肺病如果不控制好，会对日常生活造成很大的影响，甚至有生命危险。这番话让张博感到前所未有的压力，他意识到自己不能再掉以轻心了。于是，他开始配合医生进行系统治疗，包括使用吸入剂进行支气管扩张，并学习一些简单的呼吸训练方法。这段时间，张博的儿子请了几天假，专门留在家里照顾父亲。父子两人久违的在一起吃饭聊天，让张博感到久违的温馨。儿子还给张博买了一些保暖的衣物，并且专门请教了营养师，为张博制定了一份适合的饮食计划。张博逐渐感受到，健康不仅仅是自己的事，也是全家人的牵挂。他开始更加积极地配合治疗，
早晨不再像以前那样随意出门，而是选择在家里做一些简单的体操，保持身体活动。晚上，他会坐在窗边，看住夜空，回想起自己年轻时的生活，不由得感慨万千。要是当年我能更注意健康，也许就不会这么辛苦了。张博喃喃自语道。经过几个月的治疗，张博的咳嗽情况有了明显的改善，尽管偶尔还是会嗨几声，但他已经能够睡个安稳觉，也能够偶尔到公园里和老朋友们聊聊天。这段时间，张博学会了如何更好地照顾自己，也学会了珍惜与家人相处的时光。张博的儿子见到父亲的情况逐渐好转，也感到非常欣慰。他特意为父亲在家里装了一台空气净化器，并且定期给他邮寄一些营养品。张博也慢慢意识到，健康是生活中最重要的事情，无论年纪多大，都应该对自己的身体负责。有一天，张博坐在窗边，看住窗外落叶飘零，他心中感慨万千。他回想起自己咳嗽初期的不在意，再到后来的病情加重，以及家人对他的关心和医生的叮嘱，他明白了自己的错误。原来人年纪大了，最怕的就是忽视身体的小问题啊。张博自言自语道，幸好有家人们在身边，还有医生的帮助，我才能把身体调养好。他决定每年都要进行一次全面的体检，不再让小毛病拖成大问题。张博还在社区里向其他老年朋友们分享了自己的经历，提醒大家要注意保暖，保持空气流通，早期发现问题并及时治疗。在张博的故事里，我们看到了很多老年人的身影。随着年龄增长，身体机能逐渐退化，许多老年人都会出现类似的健康问题。张博的经历提醒我们，健康不能轻忽，即使是看似微不足道的咳嗽，也可能隐藏着潜在的健康风险。对于老年人来说，定期体检，保持良好的生活习惯，重视早期症状，都是维护健康的重要手段。而对于年轻人来说，关心家中长辈的健康状况，及时提供必要的支持和帮助，也是一种重要的孝道。张博最终在家人的支持和医生的指导下，改善了自己的健康状况。他从一开始对病情的忽视，到最后的积极治疗，这段过程不仅是身体上的康复，更是他心灵上的一种成长。这个故事告诉我们，健康是需要全家人共同维护的事，而真正的健康不仅是身体的健康，也是心理的安宁。这个关于老年人咳嗽的故事不仅展现了张博面对健康问题的曲折经历，也提醒我们每个人，无论年龄大小，都应该对自己的健康保持警觉。正如张博所说的那样，身体是自己的，健康的生活才是幸福的基础。愿我们每个人都能珍惜身体，守护健康，与家人一起度过每一个平安的日子。